東區尤德夫人那打素醫院發言人尋日深夜表示，一名患有長期病患嘅58歲女病人，因為發燒同埋咳嗽，於4月16號嘅晚上約11點到東區醫院急症室求診，至17號嘅早上11點15分，醫生診斷之後安排病人等候作進一步嘅檢查。病人當時嘅情況穩定。至下午約12點30分，醫護人員準備為該病人進行進一步嘅檢查，但職員先後於等候區及透過廣播系統呼叫病人嘅名，但未能夠揾到病人。至下晝約1點45分，醫護人員再次透過廣播系統呼叫病人，但病人未有回應。至下晝4點半，醫護人員喺急症室等候區無障礙廁所內發現該病人失去知覺，隨即為其進行心肺復甦。病人最終喺下午5點06分不治。發言人解釋，院方已經同病人家屬會面交代事件，並向家屬致以深切嘅慰問，並會盡力為家屬提供所需嘅協助。並重申東區醫院非常關注有關事件，已經透過早期事故通報系統向醫院管理局總辦事處通報，而有關嘅個案將會轉交死因裁判官跟進。喂，睇完咪走住啊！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鐘仔先，撐我哋撐真相啊嘛〜